我小时候真的不聪明，经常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直到长大了才开始懂了。我遇到一位高人，他告诉我，事情做坏了就多做些好事，口渴了就喝水，肚子饿就去吃，这就是他说的话。这段话之后，我才明白，对平衡之道，其实我一点都不懂。我贪心又自私，只会占人便宜，不懂得去付出，所以没有人喜欢我。我很不开心，但是如果懂得礼尚往来，是不是有人会开始欣赏我呢？他说，完成一个漫长而艰辛的路程，一定要踏出第一步。那我就大胆尝试，踏出第一步。